看看水面上那些帆船在那儿静止着，像一幅画一样。最抢眼的就是这个小游艇了，太好玩了。这游艇边喂鸟，这鸟一群鸟几百只都跟着它。游艇跑到什么速度，鸟就飞到什么速度，太搞笑了。这太会玩了。好的吃了。我踩了一脚鸽子屎啊！这个鸽子屎，这个鸟屎。完了，这个鸟食就剩一袋了。